真的有錯，想知答案都不配。無聊約定，仍未等於你要反悔。平凡我認，就只懂不顧一切，其餘都不太會，同時沒法估計你的天空會有多灰。好想坐下來問清楚，如果我做錯，然而你直接答案逃避我，沒提及我，將一切動態全部上鎖，想到舊時是一夥，但今日扮見過，淪為普通一個。你是怕連累你，或連錯氣，才不想接近我。好想去逐條問清楚，明知我沒錯，明明你沒這樣忙，逃避我，沒提及我，差一句道歉還是更多。跟我舊時是一夥，是否想扮沒見過，讓其一手撕破。你是怕連累你，或連錯氣，才不想去認我。